橘树千枝经手植。俗话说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。神州大地物产丰富，天南地北皆有特产。在我国南方的某个小城，就盛产一味特色中药材。相传明朝初年，有一北方人到广东化州任县太爷，他常年累月熬夜办公，罹患了喘咳痰多的病，每晚都要衙役帮忙煎药。有一次，在一个风雨交加的初春夜晚，衙役实在懒得到远处去取水，便在庭院内的金鱼池里取了些水给县太爷煎药。没成想，这县太爷服下了这剂药后，一觉醒来，顿觉神清气爽，心胸舒坦，传频谈笑。县太爷唤来衙役，一再追问这昨晚的药物跟往日有何不同，怎会如此见效？衙役推搪不过，只好将真情禀告。县太爷感到很是蹊跷，便亲自来到院内的金鱼池边查看。只见水池周围有几棵橘红树，橘红花盛开，香气馥郁扑鼻，池水中漂浮着许多橘红花。县太爷料想应该是这橘红的功效，于是便在原有的药方中配加橘红数片煎服，连服了数日后，困扰他多年的喘咳病竟全好了。这化橘红乃是化州的特产，相传是罗变大仙所植。化州人民为了纪念罗变大仙护橘植橘有功，还在化州城东门侧建了宏伟的变仙门和化眼庵。庵门楹联云：仙宗留此地，茅庵一所寄生机，运势忆当年，橘树千枝经手植。化橘红即化州橘红，本品为芸香科植物化州柚的未成熟或近成熟的干燥外层果皮，味辛苦性温，归肺脾经，具有燥湿化痰、理气宽中、健胃消食等功效，常用于风寒咳嗽、胸中痰滞、头痒咳嗽、呕吐恶逆、饮食精致等症。化州橘红药效之所以好的原因，是因为化州地区土壤里蕴藏着硼石，而硼石具有化痰止咳的作用。化橘红生长时吸收了硼石的成分，自然会助长其药效。